对着镜头比出大拇指，基隆城市博览会正式登场，蔡总统和行政院长苏贞昌亲自站台，全力相挺。看展过程，蔡总统和苏贞昌不时交头接耳，互动密切，但这默契十足的英苏体系，却又出现改组传闻。现在江湖传言越来越多了，说6月下旬可能会内阁改组，这个是波基讲的。前民进党立委郭正亮转述媒体人说法，直言6月下旬内阁将要改组，但这说法立刻被打脸。总统府发出声明强调，这些炒作毫无意义，蔡总统没有打算内阁改组，更支持和期望苏院长和内阁团队做得更多，做得更好。随着疫情跟我们的医疗量能控制好，我们会在近期召开防疫会议，会由指挥中心对外宣布相关的进一步的作为。至于传出指挥中心将在6月底解散，指挥官陈时中也将投入台北市长选举，当事人也出面澄清。你想太多了吧？那可能6月底大概事情就发生了，大家就会知道。我目前是没有在考虑这个事情。台湾正走在与病毒共存关键时刻，府院拼全力让国人恢复正常生活，这时却又出现改组传闻，难免令外界猜想造谣的有心人士背后存有政治动机。三立全黄大鹏、周凯仁小组台北报道。